大家好，我是维修电器的小张。涡轮洗衣机脱水没力，我们该如何判断是哪里损坏呢？掌握以下几个步骤，洗衣机脱水无力的故障基本可以排除。视频有点长，建议大家点赞收藏后慢慢看。这台洗衣机能洗涤不能脱水，像这种情况，首先我们把洗衣机调到脱水模式，观察底部离合器的开关有没有完全拉开。你们看，这个离合器分离比较到位，像这种情况证明牵引器没有问题。然后咱们再把洗衣机放倒，再检查一下电机的启动电容。经检测，电容由原来的10微法降到了现在的1.5微法，证明这个电容已经损坏。更换电容以后，洗衣机脱水无力的故障就这样修好了。都看到这里了，帮忙点个赞呗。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，如有遇到洗衣机问题的家人们，可以在评论区留言，我们会及时回复。